我们相聚在美丽江的土地上，我们都有一个共同的心愿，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。从明天开始，带着你们的祝福，祖国会是绿树发芽，稻谷飘香，炎黄子孙都会是幸福的人。然后我们还要把你们的心愿告诉亲人们，好好生活，好好爱，爱亲人，爱朋友，爱祖国。好，民间诗人啊，老百姓啊，